今天真是个名副其实的大风天。你再说一遍刚才的话。过来，我帮你拿下来。我再说遍刚才的话，真是个名副其实的大风天。我知道，真想看看大家这会儿都怎么样了。我的风筝被吹跑了！不能这样，别在这儿！哦不！刚好，我的李子蛋糕正好放在这儿晾晾。哦，糟糕！快回来，蛋糕！今天的风也太大了，我的风筝都被吹跑了。我被喷泉弄了一身水，衣服都湿了。我巢里的树叶，它们是那么漂亮，摸上去那么软，都被吹跑了。我洗好的衣服也被吹跑了。还有我的李子蛋糕。哦，我头现在还晕着呢。你没事吧，橡树爷爷？我没事，可那边有些栅栏坏掉了。不用担心，我们可以修好它们，对吗，软哥？我们可以吗？当然了，快来，我们有事情可做了。哦，奈特，看看我们的水坝，上面都是破洞，马特。我知道了，肯定是被风吹的。我们赶紧开始工作吧。哦，你能不能给我一块鹅卵石？还有一个漏洞在你的左边？哦，能帮忙。准备就绪，我们优秀的修理工软哥开始行动。没错，优秀的修理工威尔。感觉一点都不舒服。这些树叶硬硬的，摸着不够软，离我之前鸟巢里的差远了。不好意思，小兰，这是我最软的树叶了。哦，你好，罗西，又找到你洗的衣服啦。说得对。哦，是什么让我这么痒痒啊？拜托，帮帮忙！我们的水坝到处都是破洞、鹅卵石、树皮都不管用。你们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填好破洞呢？你们可以试试看用这个。还有呢，这是我最爱的松果，拿着。你们还可以用我的备用溜溜球。谢谢你。总之，我们来看一下优秀的修理工是如何修缮栅栏的吧。哦，真是的。哦，我可不认为这个能挡住水。哦，我也这么想。你们想不想试试用这个？
哦，不了，谢谢罗西。我们需要的是树枝。不行，太粗糙了。那好吧。这些不行，上面长着那么多刺。我知道了。不行，皱巴巴的不平整。花园里优秀的修理工已经把栅栏修好了哦。这次是用胶水粘起来的。我现在去我喜欢的树上摘一些可口的李子，再给大家重新做一个蛋糕吧。糟糕，那棵树被吹倒了。也不行，这一堆太硬了。反正就是感觉不合适。我的天哪！我觉得这些树叶没有一种可以让你满意的。都找遍了，我还是找不到这双袜子的另一只。我们真的没办法把这些破碎的栅栏再修补好了。不管我们用什么方法，都修补的不够结实。你怎么了，大熊哥？恐怕我要跟你们大家说个不好的消息了。不会吧？李子树被风吹倒了。你不要太难过了，罗西。每一次结束都代表新的开始。我想我明白你这句话的意思了。它还让我想到了一个好主意。所以你们看，虽然这棵李子树被吹倒了，我们都很难过，可这也是个机会，让我们从它这儿拿走些东西，用来做些有益的事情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看不明白这些能有什么用。这些树叶也太柔软了吧！狐狸，快来帮帮我！那我还是可以用树上最后的一批李子再做一个蛋糕。还有这些树枝，你是不是跟我想到一块儿去了？这正是我们现在最需要的东西，用来修理水坝的材料。我们两个真是想到一块儿去了。或许还可以这样。你能拿一下这一头吗，软哥？太棒了！这棵树的树干够长，刚好可以拿来修补栅栏。优秀的修理工们要回到栅栏边继续工作。我们一起开始工作吧。李子树的每个部分都被我们好好利用了。就是这样。事实上，每一次结束都代表新的开始。本来看上去是很让人难过的事情，结果变成了这么一大堆好事，太好了。尤其是这个李子蛋糕，实在是太好吃了。真高兴，大熊哥做蛋糕的时候没有把树上剩的李子都用光。我也很高兴。这样吧，我们把李子的核都种到土里。这下老树的地方就会长出2棵新树了。
也就是说，下一次可以结出2倍的李子了。好吃！开启心灵的力量，指点方向。我看见你手里的卡片上有一个图案，不是别的，正是一个苹果。哦，我其实想说的是一根香蕉。谢谢。你明明说是苹果，现在改口就是耍赖。那么，我们的演出继续。我打扰你睡觉了吗，橡树爷爷？没事，我一直醒着呢。接下来上演我的压轴好戏。我希望小兰用魔法变点吃的出来，我的肚子都快要饿扁了。我肚子也饿了，软哥。我说你们2个一定要现在说悄悄话吗？非常抱歉，对不起，小兰。那么，我的压轴好戏马上登场，我将会表演一个让人消失的戏法。但首先，我需要一名志愿者来帮我的忙。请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软哥出场。什么？哦，你们真是不讲义气。现在，跟我进神秘消失小屋，见证奇迹。可这顶是威尔的帐篷，我借给小兰用一下。你同意了？威尔人真好，可不是吗？我还借了个鸟巢给他。软哥，快点进帐篷里来，要说请。好了，接下来我将会念出那句非常神秘的消失咒语：什么啦啦？不对，不是这一句。给我，也不对。我想想看，呀啦不，用这句也不对。请你快一点好不好？我肚子很饿。不对啊，小兰，我看你根本没办法让软哥消失不见，我还是当秋千好了。带我一起吧。也许你该等响起咒语后再来给我们表演你的神奇魔法。你可以从里面出来了，软哥。你们别走哈！我想起那句咒语了。没错，它是阿拉卡拉玛卡赞嘎卡祖。你们看好了？让我来看一看。你好，软哥。软哥不见了。真的吗？我是说，软哥不见了。哇哦！还不赖嘛。小兰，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我使用了魔法。可是我一点也不想软哥消失呀。别担心，火力，只是变戏法而已。小兰有办法把软哥变回来的，你说对不对呀？小兰 ，Wiki 知道？不对吗？不对，没有人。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结束。等软哥回来了再来叫我。我先去荡秋千了。可怜的软哥，不要担心，霍利，我们会让他回来的。软哥，帐篷里有扇后门。嘿，居然可以从这里看到我的游乐屋。假设软哥他悄悄从这里溜了出来，他一定也能看到那个地方。我知道了。一 k 哇 k k k 噗，傻逼哇逼噗。你再试试第一句吧。软哥，
软哥，罗西，原来你消失就是躲到这里来了呀！抱歉，我悄悄离开了魔法表演，可我的肚子实在是太饿了。小兰又总是忘记她的消失咒语。没有关系的，软哥，只是现在大家都很担心你，我们大家都以为小兰真的让你消失不见了。我的天哪！我们最好快点回去，让大家知道你没事。可如果我们这样回去，小兰就会知道她的魔法并没有让我消失。你也知道，她是真的相信自己有魔法的。你说的没错。我有一个办法，可以让每个人都高兴起来。是时候表演罗西和软哥的神奇魔法啦！阿拉卡拉玛卡扎嘎嘎兹，或是阿拉卡拉玛卡扎嘎萨比。这下软哥要永远消失了。这一下我们连跟他告个别的机会也没有了。啊哈！阿拉卡拉玛卡扎嘎嘎去。哦，真奇怪呀！现在连罗西也消失不见了。什么？罗西和软哥一起消失了。我受够了，小兰，我不想猜了。你怎么做到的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好，这下我们准备的差不多了。全都怪我这个魔法师实在是太出色了，不然这一切是不会发生的。真没想到，传说中的蓝鸟魔法威力十足啊！威力实在太强了，他们一定去哪儿了吧？不会有人凭空消失的。你们快来看呐！这看起来像是一个野餐篮子。哇哦！篮子里装满了吃的。嘿，这里有一张纸条。小兰，这是给你的。如果你真心诚意的想快点见到我们两个，就念阿拉卡拉玛卡扎嘎 zoom zoom。我们回来啦！哦，罗西，可你们怎么？这就是我神奇的魔法呀！我也会这样的魔法，我们大家可以一起玩。哦，我喜欢这个魔法，真好吃。罗西，怎么了，软哥？那个时候我从帐篷里消失了，你怎么知道我在游乐屋里？和所有了不起的侦探一样，我当时用了3个技巧。我用眼睛来寻找线索，还有呢，用我的脑袋思考这些线索都有什么用。太对了。等一下，你才说了2个技巧呀，那第3个呢？我知道你肚子饿了，软哥，所以肯定会去找东西吃。没错，你猜得对极了。